如果真的像你说的那样，你不爱萧子琪了，你应该要告诉他，你真正离开他的理由是什么？是因为你移情别恋，你爱上了别人，你甚至有了自己的家庭，你现在已经是一个孩子的父亲了。如果你真的想让他死心的话，我想你应该早就告诉他了吧。马总，您调查我？萧小姐的父母是我们的重要客户，这么重要的事情，我当然要谨慎小心。你这是侵犯我的隐私权。诚信是互相的，你的简历上面写着未婚，也应该是你欺骗的行为在先吧？未婚就不可以先生子吗？我是有女儿没错，但是我不希望任何人知道，我更不允许别人伤害她。所以，我不希望您把这件事情说出去，还有你，否则我保留对这件事情继续追究的权利。快点，别磨叽。哎，好了，这都是我早上安排他们的。你看这玫瑰花，这花漂亮，说的跟你结婚似的啊！我也想结婚呢。哎，怎么样，哥？告诉你，咱们酒水就能挣。这个数你想都别想。哎呦，哥没事儿。我说，你们干这事，马总知道吗？你以为马总不知道吗？你呀，结好你的婚。那我呢？我身为这场婚礼的主角，我觉得我也有权利参与到你们这个所谓的计划里面吧。哎，张阿姨，怎么了？我已经把依依送到你们酒店门口了，你快去接她吧。依依，你怎么来了？爸爸，哎，咱们不是说好了吗？在酒店不要叫我爸爸。那叫什么？你先跟我进去，一会儿跟你说啊。走。爸爸，嘘。喂。白岩，你有时间吗？过来陪我喝杯咖啡吧。您在哪儿啊？我在咖啡吧。好，那你等我一会儿，我一会儿就过去。好。说句实话，我非常感谢你。子琪一直说她不结婚，而且很坚决。为这件事儿，我们争吵过很多次，甚至有一次她离家出走了整整1年。唉，我们从来没有期望着有一天她能够带个非常好的男孩子回来。实不相瞒，我和她妈妈已经做好了。他只是从大街上随便带个人回来应付的准备，我们连对策都想好了，没想到没用上。唉，你和子琪真的很般配。其实，我觉得子琪还是蛮孝顺的。她以前常常跟我说，她是一个被父母惯坏的孩子，让我让着她。她还说，即使我们2个的事情父母不同意，我们也会真诚的恳求的。他绝对不会惹二老伤心难过的。
真的吗？子琪这么说吗？啊，真的，他真这么说。他平时虽然看起来有些任性，但是他内心是一个非常善良的人。我们也知道，在婚姻这个问题出现之前，我们一直也很和谐。可是，你也应该理解，作为父母，我们希望以后不在他的身边了，他能够有个非常好的人来照顾，甚至他不喜欢小孩，生不生也由他。是谁？爸爸说不能出这个房间，也不许别人进来，不要告诉爸爸。爸爸？你爸爸是谁呀？我爸爸叫白岩。他身边知冷知热的人总是要有的，可能是这2年我们逼得紧了些，才有了矛盾。其实我觉得这些话，您可以跟他说呀。在这个问题上，我们说不到3句话就吵起来，怎么可能心平气和得了？我们稍微提一句他就急。其实我和他妈妈在这个问题上已经是非常开明，只要对方是个身家清白、没结过婚、心肠好的人就行，也不要求门当户对。我们很爱他。就是担心他的将来没有人照顾。过来呀！伯父，我今天下午约了一个特别重要的客户，这都晚了10分钟了。哦，那你就快点去吧。那晚上再陪您好好喝一杯。啊，好好。哎，白岩，你就没什么可解释的吗？我虽然知道你有个女儿，可是没想到你可以在这个时候把你女儿带到酒店。你知不知道，连新闻稿都发了？啊？你知道？你怎么知道的？闭嘴！说重点。对，说重点。这重点就是你这样欺骗我们，欺骗肖小姐。如果让肖小姐的父亲知道了，我们还捞什么油水啊？你闭嘴吧你！这是重点吗？啊，满脑子就是要捞油水。我告诉你啊，你的问题我回头再跟你说。还有你白岩，你这个人真的很可疑啊！有女儿就有女儿，酒店又没说员工不准有女儿，你为什么瞒着大家？我记得你还因此威胁过马总。啊，这么大的娃娃你都不告诉我？闭嘴啊你！白岩，为什么要瞒着肖小姐？啊？难道就为了挣这笔假结婚的钱？是啊，我也从来没有隐藏过我视钱如命，就是这样。难怪马总会这么担心。但是你知不知道，这件事情一旦传帮，对酒店损失有多大？你是不是不想要工作了你？这件事本身就是马总和肖子琪安排好，必须是我。不信你可以去问他。我现在也是骑虎难下。还有，咱们现在是同一战线上。哥，你别拉住我，揍死你！别闹了你！总之，你们现在必须得帮我。他现在这2天没人照顾，必须在酒店。算了，反正也就1天的时间，这孩子务必要藏住。你们看我干什么？你说呢？我可从来没看过孩子。
夏哥，你有好事从来就不想着我。倩倩，我相信你一定可以的，加油！我也相信你，去趟实习了啊！哎你，那就辛苦你了。哎你们，我可从来没看过孩子。阿姨，我也相信你。叫姐姐。你觉得哪条好看？这条，我也觉得。夏小姐，如果有一天，你发现自己坚持了不该坚持的，执着了不该执着的，你会怎么办？你指什么呀？如果，我是说如果，白岩他跟你想象的完全不一样，你会怎么做啊？我知道你什么意思。你想说，他也许只是为了钱。我知道，他在我面前也直言不讳。可是我不相信，我爱上的男人会是一个只爱钱的人。不然的话，他可以娶我呀，娶我钱更多。说什么不想被束缚，我才不信。我真羡慕你。羡慕我？你羡慕我什么呀？羡慕我有个落跑的新郎？羡慕我需要办一场假婚礼来完成夙愿？哦，要不然你就是羡慕我。反正我也觉得没什么好羡慕的。我羡慕你，可以为了一场爱情，奋不顾身，不顾一切。你不会吗？你有男朋友吗？有过。分手了？他死了。我也很想为一场爱情奋不顾身，不顾一切。可是我没机会了。对不起啊。没关系，试试吧。哎呀，咱家闺女真是有福气了啊，找到这么好的女婿。是啊，咱们也可以放心了。真好玩。多危险！哎呦，你看，哎，小姑娘，小姑娘，来，到奶奶这儿来，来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，不该一个人在那儿玩，很危险的，啊！我在跟小鱼玩。啊，跟小鱼玩啊？你叫什么名字啊？白衣，爸爸叫我依依。啊，你爸爸妈妈呢？怎么没有跟着你啊？我没有妈妈，爸爸说我妈妈死了。哎呦，依依呀，是爸爸这么告诉你的吗？哎呦，这孩子真可怜。依依呀，那你爸爸呢？我爸爸是李斌。哦。啊，依依，你自己在这儿玩很危险的，奶奶带你去找爸爸，好不好？
好呀。真乖。那走吧，找爸爸去。走吧。走吧。依依，依依，依依，杨丽，依依不见了。别上你们！哎，先别杀人，这啥节奏啊？真是。没事，你先来帮我，我能行的。我真服了你们。赵总。小朋友，你看看这些人里头，哪个是你爸爸？我爸爸不在这里，他一定是在上班呢。哎，这是我爸爸。我爸爸叫白岩。白岩。喂，马总，我这儿正忙着呢。现在马上带白岩来休息室。爸爸。一。白岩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对不起。为了我们那么信任你，啊，你竟然你这是骗婚，你知道吗？幸亏我们发现的早，不然你就被这个人给骗了。亏他在我们面前表演的那么真。哎，走，我们回家。爸。马总，婚礼取消。爸妈，这婚礼不能取消。这件事儿，我一直都知道。这主意是我出的，是我让他隐瞒你们的。我一定要嫁给他。你这是为什么？不行，我们绝对不能接受这样的人，绝对不行。爸，您不是一直希望我结婚吗？我现在马上就能嫁人了，您怎么不同意了呢？我们是想让你找个好人，找个靠得住的人结婚，而不是一个骗子。他不是骗子，难道不符合你们的要求，那就是骗子了吗？如果这样说的话，那些口口声声说是为了我好，只要我幸福快乐就好的那些话，那才是骗人的吧？你住口！子琪，我们不是图他有钱有势，而是通过这件事情可以证明他这个人的人品是有问题的呀。像他这种人品的人，我和你爸怎么可以把你托付给他嘛？妈，你不了解他，但是你应该相信我。如果你们不同意我嫁给他的话，那以后也不要再逼我结婚了。子琪，你疯了吗？他都有孩子。有孩子怎么了？就算他离异了，他丧偶了又怎么了？我爱他。
确实是我们酒店的礼宾，也不是什么名门出身。这件事儿，其实只是萧小姐想办一场假婚礼，来躲避二位的逼婚而已。她并不是真的想要嫁给白岩，所以才欺骗了二位。马可爱，谁说我不会真的嫁给白岩的？什么意思？我是说，这一切都是假的，其实只是萧小姐给二位做了一场戏，也算是完成她的一个心愿吧。啊？演戏啊？还愿吗？哎，我说你们酒店，你们什么钱都挣啊？萧先生，萧太太，实在是很抱歉。其实，萧小姐和白岩他们……马可爱，你有完没完呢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子说下去，我爸爸妈妈就永远不会同意我嫁给白岩了，他们会永远认为这是一个骗局。你到底有完没完呢？萧小姐，请注意你的行为。萧子琪，你闹够了没有？是，我胡闹，我莫名其妙，我无理取闹，我处心积虑，好了吧？可我就是爱你，我做错什么了？子琪，子琪，子琪，要不要喝点水？你找我？你女儿呢？我给她开了一间房间，孙茜在带她。所以这就是你当初离开我的。
马总，你怎么了？干嘛？那个，你要是不舒服或者头疼的话，反正我这个人也不是很会安慰人。但是说，你如果说需要一个拥抱的话，那我可以。谢谢，不需要。马总，你想哭你就哭吧，没事的。这谁还没个脆弱的时候？何况是个女人呢？你说，当着这么多人面被人推，确实挺难看的。让你失望了，我既不难堪，也不想哭。那你是在干嘛？思考人生？我只是觉得自己什么事情都做不好。你说的对，我认为的开心不一定是别人认为的开心。其实我今天承认这只是一场戏，是我避重就轻。我不想让萧家父母觉得白岩是个骗子，我认为这样做才是对他们最好的。可是我想错了，萧子琪才是最了解他父母的。的确，如果他父母都认为白岩是骗子的话，那么就会否定他们的感情，也会否定他们的过去。他们一定会认为这一切都是萧子琪编造出来骗他们的。你是说白岩和萧子琪有过去？我算明白了，难怪你会答应他这么奇葩的要求。其实是萧子琪有求于你，对吧？面对那样一个对感情奋不顾身、不顾自己一切的女人，我真的没有办法拒绝她。但还是我想的太简单了，现在弄得两边都不是人，酒店的婚宴也取消了，什么都被我弄得一团糟。其实你也没必要这么悲观。萧子琪他就是一时生气，他现在还没转过弯来呢。至于萧先生和萧太太，虽然是我们的重要客户，但是我认为天下父母心还都是一样的，只要萧子琪没事儿，他父母就没事儿。怎么样？我这么说，你心情有没有好一点？你呀，只需要负责哄好萧子琪，让他知道你的观点。当然了，不用太感谢我。放心吧，我并没有好一点，所以不会谢谢你。哎，你就告诉我怎么能让心情变好？你告诉我，奉陪。来，站这儿。啊？站这儿。小丫头片子。马总，姐姐，我爸爸是不是犯错了？你会开除他吗？依依乖，依依的爸爸没有犯错，犯错的呀是姐姐。姐姐犯了什么错？对了，你能不能帮爸爸跟漂亮姐姐道歉？漂亮姐姐？啊，依依说的是萧小姐吧？嗯。你小大人。依依不用担心，这件事情啊，爸爸会把它解决好的。姐姐，我告诉你个秘密。啊？其实我认识那个漂亮姐姐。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昨天你们不是才在这见过面吗？不在这里。不在这儿。依依不在这儿见的，是在哪里见过漂亮姐姐？爸爸的钱包里呀。什么爸爸的钱包呀？爸爸的钱包里。漂亮姐姐和爸爸在游乐园，后来我也要爸爸带我去了呢。那依依的爸爸有没有跟依依聊过这个漂亮姐姐呀？
没有，不过爸爸总是拿出来看，有时候会笑，有时候还会叹气。马总，你别看我，我不知道。再说了，小孩子说话不一定是真的。我说的都是真的，不信我拿给你们看。哎，依依，依依，你慢点儿。马总，你没事吧？依依。肖先生，肖太太，实在对不起，马总让我代替酒店跟二位说声抱歉，是我们考虑不周，这件事情给你们带来了麻烦，我们酒店一定会想办法弥补的。子琪都跟我们说了，马总之所以有所隐瞒，是为了替子琪保密，也是为了酒店方对我们有个交代。子琪冲动地推了马总，是子琪的不对，对此我替子琪向马总道歉，但也希望马总能够体谅子琪。你们的事情，子琪也跟我说了，无论真假，我们都不能接受你和子琪在一起。如果是真的，那么你不负责任的离开，对子琪的伤害，作为父母，我们无法接受。如果是假的，那么你为了钱，什么都可以做的人品，作为父母，我们更是无法认同。白岩，你手机怎么打不通啊？依依她不小心跑步时候摔。依依住院了，你现在赶紧跟我去一趟医院吧。依依住院了，可是跟我有什么关系呢？你不去一定会后悔的。依依病得挺严重的，是血液病。白岩的血型是 O 型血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你怎么知道的？你让我找他假扮新郎，我当然要看他的员工资料了。有关系吗？当然有关系。依依的血型是 AB 型。你的意思是说？没错，就是你想的那样。而且现在我已经能够确定，白岩他不仅还爱着你，而且爱得很痛苦。
其实，依依是我姐姐的孩子。我父母去世以后，我就跟我姐姐相依为命。但是她的婚姻并不幸福，她的丈夫抛弃了她。法院又把孩子判给了她的父亲。于是我姐姐的身体就一天比一天差，一天比一天差，直到她最后就自杀了。难道依依的父亲是因为依依的病情抛弃了他？当时我接到医院电话的时候，依依已经晕倒了。他爸爸打电话问我要钱。你们不知道，这个混蛋竟然虐待依依，他把依依打得浑身上下青一块紫一块的。依依住院，就是因为她失手打出了血，那个血止都止不住，止都止不住。所以，你就把依依带走了？对，我给了她一些钱，我就把她带走了。反正她也觉得依依是个包袱嘛。当时我没想到，他一而再，再而三，天天问我要钱。他说这是抚养依依的条件。这世界上竟有这么狠毒的父亲。现在我是依依的父亲，我不能让他觉得他在这个世上没有爸妈，所以我就发誓，这辈子一定会好好保护好他的。这就是你离开我的原因。也不完全是吧，子谦，咱俩本来就身份悬殊，咱们在一起肯定会遇到很多的困难。如果是我一个人，那可以，我努力克服所有的困难，行。我要做一个配得上你的人。可是现在呢？我有我的女儿，而且她现在又这样。我没有信心能担负起这些东西。就是因为现在你的情况是这样，所以你更需要我陪你一起承担啊。我不愿意你跟我承担，我也不愿意打扰你无忧无虑的生活，你自由自在的多好。我更不愿意因为我去改变你的人生规划，你知道吗？况且你就是我的人生规划。况且你认为的幸福，不代表。好啊，如果你敢的话，那就把你的钱包拿出来给他看。自己爱一个人，真的这么难吗？我的天空突然落下这脆弱的雪花，飘在我心上，和我一起融化。狼狈不堪的人，在孤独的分岔口挣扎，很快到终点了，能让你停下吗？该死
之间永远留下空格。也许我们是乘客，需要慢慢去懂得，爱像一班长途列车，危险时候互相拉扯。曾经窗外的景色，如今只有我不舍。说过永远却走散了，发现剩下我一个，对着空气诉说。